牌的4-185的金属具，可以说这款机是在国内市场上销售最好的金属具啊。这里是可以调深浅，然后它的最深切割呢是6.5厘米啊，也可以斜切，调这里是可以斜切的，那也可以切角度斜切。整个机加一个锯片呢，重量是6公斤。这款机呢特别多反击哦，但是它不敢明目张胆的反。像这个正品的呢，它这里有个2维码，你是可以这样扫一下，它有一个编码。标配呢，它是有一台机器有4个锯片，原厂锯片它也有这个防伪商标，扫出来呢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但是有些人他不要那么多锯片，所以我们把它分开，就是可以买标配4个锯片的，也可以买机器，也可以买1个锯片、2个锯片、3个锯片的，看一下有没有需要的啊。绝对原装正品，试一下子，先按保险，后按开关，按下去。里面的轴承应该是好的，它声音都是很好听的。